台独分子最后的疯狂，强行通过2400亿武器采购预算，而且呢，其中进攻性武器占大头，充分暴露其野心。观众朋友、网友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先生。据台湾中央社报道，台湾地区当局呢通过了一项所谓的海空战力提升计划采购特别条例，确定了最高2400亿新台币的采购特别预算，用于采购8大项目的武器装备。这可能是台湾地区当局未来以武拒统的依仗。而这次计划采购到8大项目的武器装备系统都包含些什么内容呢？主要有这么几个，一个是岸基反舰导弹武器系统、无人攻击载具系统、野战防空系统、陆基防空系统、万舰导弹。那么万舰导弹呢，主要是用于攻击机场的子母弹。还有呢，就是海军高效能舰艇、海训舰艇加装战时武器系统等等，这些都是台军所谓的未来决战境外计划的一部分。蔡英文当局这次可是要摆出了一个拼命的架势了，无人作战装备很可能就是无人攻击机或者是察打一体无人机，其用途是能够深入大陆纵深，执行相应的侦察和打击任务，来破坏大陆的兵力集结点、导弹基地和港口等等。台军发展无人攻击载具的确会对大陆造成一定的威胁，需要引起我们的关注。但是以中国大陆相应的武器系统相比，可以说停留在纸面上的东西还差得很远。察打一体无人机的起飞降落是依靠机场的，它的控制需要有地面的控制，它的飞行以及侦察打击任务是需要由地面控制站的人员来控制的。那么这些机场也好，控制节点也好，它很容易遭到大陆精确武器系统的打击。雄升巡航导弹是目前台湾地区正在研制的一款增程型的雄2E地雷地巡弋导弹，它的射程据说能够达到1200公里，打击范围呢可以达到中国大陆地区的纵深，具有源头打击的战力。估计呢其量产的数量至少会达到100枚以上。从性能上讲，雄风2E和美国的战斧巡航导弹比较类似，可能射程稍微短一点，但是呢它主要特点差不多。无论它采用哪些方法进行技术升级，对解放军所构成的威胁呢都是非常有限的。那么万舰导弹不是个新玩意儿，台湾地区当局呢早就拥有这么一个武器系统，只不过过去产量比较少。它是干什么用的呢？它主要是通过撒布子弹药的方式攻击解放军的机场。目前呢，主要由台军的 IDF 战斗机携带。这款武器呢，同样也是台军攻势作战的一个重要组成部分。只不过万舰导弹是要由轻型的 IDF 战斗机所携带的。那么这款战机升空之后，在发射万舰导弹之前，它有多大的生存能力？甚至呢，它有没有可能携带万舰导弹离地升空，都是要打一个大大的问号的。这项计划可以说是台独分子最后的疯狂，不管该计划有没有时间落实，我们都必须做好相应的准备。台军胆敢先发制人攻击大陆的军事目标或民用目标，那么最终只会遭到更为沉重的打击。相比来说，中国大陆应该更关注台军非对称作战能力的发展，比如野战防空系统、单兵防空系统和反坦克导弹等等。因为两岸一旦发生冲突，台军的大型装备根本就没有存活的空间，只有这些隐蔽的小型目标才是最需要我们关注的。那么通过什么样的手段来发现这些小型的隐形目标呢？可以充分的利用大陆解放军各种各样的无人侦察机、无人攻击机和其他的智能化武器装备。好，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